就是个螺丝钉，就是它的事。十字花的，就是它。哎，3毫米不到4毫米是吧？正好用这个3.5毫米打磨嘴打磨一下，上点胶水，再来点。是不是也能保证我？可以保证你2年。啊？2年？对。能保我2年呢？没问题，你就放心。那我还整呢。对啊。我以为你就保我今天晚上。不可能！你看看我这个修理方式结不结实？你看我把它拉出来，我这个又把它插进去，又把它拉出来，这不堵住了吗？我这还找人呢。找人干嘛？你就这样跑去吧。你要保我2年，我着什么急呀？别着急了，看看嘎嘎结实，4股胶条，放心去跑，跑到轮胎报废也没问题。为什么保你2年？因为你轮胎只能跑2年了，花纹没了，随便跑，撒开跑，啥事没有。这是什么新型胶水吗？还是啥的？这是硫化胶条加硫化剂组合啊，新方式补。我上一次补胎还没听说呢。对，这种补钉子眼非常好用。硫化剂它们起反应，慢慢它长住了，它和胎体它俩挤压成一体了。哎呦，我头一次听说。非常好用这个。这还省事儿，我感觉。对啊，专门用来补这个钉子扎伤，简单快捷又好用。好了，就它吧。看看它冒不冒泡啊？一个泡也没有，这有啥？你不随便跑去吗？没有。没问题了，不用花冤枉钱了啊。